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主内平安。全新的一天从5点晨祷开始。今天我们分享的经文，路加福音9章58、60、62节。耶稣说，湖里有洞，天空的飞鸟有窝，只是人子没有枕头的地方。耶稣说，任凭死人埋葬他们的死人，你只管去传扬神国的道。耶稣说，手扶着犁向后看的，不配进神的国。带着以上的几节经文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爱我们的主，感谢你带领我们再次来到你面前，向你献上真诚的祈祷。今天的经文告诉我们，要下决心跟从主耶稣，走门徒的道路，是有很高的标准的。你的话语记录在圣经里，你的标准现在依然没有改变。主啊，当我们真的想要跟从你的时候，你希望我们理解你所走的道路。你来到世间没有枕头的地方，在地上生活的人大都追求着拥有什么，生活的焦点都是自己拥有的东西。但是你让我们思考生活的本质。主啊，我们生而为人，是为了神的荣耀和神的名而活。我们生活的中心是神，并非我们自己。你教导我们生命的优先次序，就是要先求神的国和神的义，然后我们需用的一切，包括日用的饮食等等，你必会加给我们。主啊，你里面有充满的属灵自由，不被物质、金钱束缚起来。你以做神的儿子，荣耀神为乐，让我们也能效法你，拥有这样的自由。主啊，我们在地上尝试受血缘、地缘的关系的影响，但你希望我们超越这些，你希望我们像你一样，去爱我们失丧的弟兄姐妹，让我们的心变大，去爱神家里的每一个人。你要祝福我们，你要给我们更多爱的对象，更大的属灵的家。主啊，你说真正跟从你的人不能向后看，要不断前进。你要把我们建立在使多人归义、发光如星的位置。你要给我们神的国度的梦想和使命。愿我们全心全人献上给你，做你的门徒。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名，阿们。